好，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哈，这个是天气预报的哈。那一般我们当然看现在的气象报告，其实也都还不错啦，都还蛮准的。但是呢，如果你想要关心一下，就是我们的包括什么？你看我们找我们去民雄这边，你有没有发现今天是什么风？有没有很清楚？对不对？事实上今天风是比较大的，南风，哦，南风，它是比较大，哦，比较大。那你可以从这个地方。除了看到它的什么这个所谓的风速啦这些资料以外，有没有一天一个礼拜的气象报告都在上面？那么还包括的分时的什么气温，有看到吗？礼拜四的9点、12点有没有下午？这样是温度、湿度都看到了。那你可以再往下走，再往下走，又可以看到更多历史资料相对的。如果附近有网络摄影机的话，还会出现。像我们家那边，我就会看到有那个中兴大学，它有一只摄影机拍在那个拍那个中兴湖，所以随时可以关注到那个中兴湖的状态。你都不知道你们家附近其实也会有一些网络摄影机啊。好，好，那我们看一下，这是风速，对不对？你还可以看什么？温度啊？有没有发现？知道为什么昨天叫做寒极了吧？热的寒极，全球都很热啊，因为都破了，都破纪录了嘛。那你还可以看到云层啊、降雨啦、啊，有没有很清楚？对不对？你可以随时关注一下。那像这些，那像我们现在这些什么，像那个气压，你一看就知道。所以其实这对我们不包括学术研究也好，或者是我们有时候在学，就关注天气是不是方便很多。哎，跟我们一般气象看到的是不一样的，哦，比较不一样，它资讯相对是完整一点。那么你也可以就是把那些什么其他的相关的东西把它叫出来，哈，哦。那你想要关注全球的，就像这样打开，你就知道说，哦，原来现在风是怎么吹的，对不对？哦，像这样子其实就还蛮不错的。那你可以看到海拔不一样的地方的。有没有？我们现在关心的是地面嘛，可是海拔比较高一点的气象是不一样的，有发现的哈。所以我们那个中央气象局之前就有立委在咨，因为这个刚爆红的时候，立委在咨询说中央气象局上面写的人被哪呢？其实当然资料事实上都是还是有中央气象局提供啦，只是他把资料视觉化的部分确实做的是比较好，确实做的比较好哈。那之前也有看过，就是某电视台也有把这个就变成他们的一个就是播报的一个那个方式这样子哈。好，OK，这样了解了哈，所以也蛮不错的一个方式，给各位参考一下。